一为道是从，因人自然，有些事不要做过头。二物极必反，盛极而衰，大生于小，多起于少。三留有空间才好发展，树立自己坚定的信念。四学会客观的观察自己，战胜自己才是强者。五培养洞察细微的能力，遵循水的大智慧。六无畏，才能无所不为。七凡事总是过犹不及，不居功者成大功。八世间的根本在于道，道的本意在于道法自然。九骄兵必败，哀兵必胜。十生活中唯一不变的就是变，以柔克刚才是取胜上道。十一人生一定要有梦想，前退无辞才能成大事。十二稳步推进，胜于强出头，善于借用他人之力。十三正确看待人生的成败得失，不争是人生的最高境界。十四清净无为，远离此地，知错就改，善莫大焉。十五掌握好说话办事的分寸，做人做事都应善始善终。十六学会找准自己的位置，创造天时与地利。十七真正聪明的人不卖弄自己，忧患只能来自我们自己。十八错其锐，解其分，要有大者一位下的气度。十九小不忍则乱大谋，沉默是金，寡言是福。二十不自满才能不断进步，看透人生的祸福变化。二十一保持纯真自然之美，坚持纯真的本性。二十二不要被贪欲所左右，用辩证思维去观察世界。二十三立身处世的三件法宝，珍爱自己的身体和生命。二十四参透生死之间的奥秘，久处巅峰必有隐患。二十五凡事一定要适可而止，好心态赢得好生活。二十六过一种快乐而不享乐的生活，保持自我，不入流俗。二十七耽于静处品味人生，以静养志的大智慧。二十八保持一种简单的快乐，保持一种清净无为的心态。二十九得意忘形，便会乐极生悲，功成身退也是一种智慧。三十学会宽以待人，解怨不如不结怨，不自大才能成其大，相信未来总是有希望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